他是和盛和最能隐忍最神秘的超级元老，社团内门生众多，江湖上地位超然，他的得意门生发展出和盛和最强一系，叱咤江湖的盛和五大元老皆是他的晚辈。打入富豪圈的上海仔在危难之时走投无路，他随便一出手就让上海仔化险为夷，他的影响力无处不在，为人却异常低调，仿佛人不在江湖，但江湖却一直有他的传说。他就是和盛和的超级元老烧鸡。烧鸡出生于1947年，原名萧汉强，又叫萧家，在粤语中萧家与烧鸡的发音很相似，正因如此江湖人称萧汉强为烧鸡。三国时期的司马懿以隐忍著称，他以静制动，稳中求胜，静中带住一个争，稳中带住一个急，做事审着冷静，稳扎稳打，始终立于不败之地，最后三国皆归尽所有。江湖人讲究迅速出位，叫响江湖，可萧汉强不同。萧汉强在成名之前简直就是无名小卒，并且这个无名之辈一荡就是20多年，而20多年过后，萧汉强一鸣惊人，虽比不上司马懿，但能在年少轻狂的时候就如此隐忍，这一点也着实令人佩服。上世纪60年代，萧汉强加入和盛和，成为一名马仔。少年萧汉强面容清秀，脸颊宽阔，沈默寡言，给人一种谦和的感觉。就这么一副谦和模样的背后，他却是杀伐果决、行事狠辣之人。那个年代，不少黑道势力都在做面粉生意，行业内最出名的无疑是三大毒枭跛豪、马氏兄弟、洪汉义这三人。事实上萧汉强也是很早就从事这一行业了，只是他一直默默地潜伏住，低调的像是没有这个人一样，同时也降低被捕的风险。果不其然，萧汉强低调地熬到了跛豪被捕，马氏兄弟逃往宝岛，洪汉义主动收手，在80年代俨然就是行业内的龙头，这一熬就是20年。在20年里，萧汉强也没闲住，他广收门生，有不少门生在江湖上颇为出位，其中最具代表性的无疑是人称盛和一哥的傻福，财大气粗、兵多将广的萧汉强，在江湖上的地位自然节节攀升，在社团内的声望更是一浪高过一浪。1988年，萧汉强在社团内众多叔父的支持下担任和盛和座管，那声望隐约盖过社团里的第一老鼎甄国龙、超级元老尤伯以及造王者黎国华等人。人到了巅峰之后就是转折点，就在萧汉强卸任座管之时，生意就出了事，立马跑路到了泰国。也正是萧汉强离开了之后，傻福接管他留下的事业，才能那么容易一跃成为盛和一哥。傻福不仅继承了萧汉强的衣钵，连萧汉强那一身低调闷声发大财的本事也顺带继承下来，简直是深得萧汉强的精髓。傻福能被江湖人称为盛和一哥，那是因为他一手打造号称盛和兵库的荃湾县，是和盛和社团最强战力所在。当年到澳门硬刚崩牙驹的盛和校长双英清便是从荃湾走出去的，他与傻福不是一路人，在江湖上虽然威名赫赫，但傻福始终是他无法逾越的山峰。傻福能有这般成就，除了自身强悍之外，还得靠萧汉强留下的底子。傻福后来将荃湾话事人的位置传给了弟弟傻泽，江湖人又称之为荃湾泽。荃湾泽座下五虎上将个个都是江湖上的翘楚之辈，其中以偷车起家的 ETB、 年少多金的少行接当过和盛合作馆， ETB 更是曾与何安乐超级大佬高老发展开过一场恶斗，而这些都算是萧汉强的徒孙辈。曾带领没落的和盛和重新走向巅峰的上海仔也是萧汉强的门生。上海仔善于交际，以平民身份打入富豪圈，到澳门捞赌不成，却认了余宝珠为干妈，回来做盗版光碟，赚得万贯家财，早年便是萧汉强的门生。后来萧汉强跑路了，上海仔跟了超级大佬尤伯，在2000年被尤伯指定为和盛合作馆。除了傻福、上海仔、萧汉强还有未干儿子，那就是和盛和2007年的座管崩嘴崩。崩嘴崩是第一个担任3年一届的座管，以往是2年一届，他曾以50万的资金撬动价值500万的生意，这笔生意
原本属于 14K 社团的，在这项生意上崩嘴崩与 14K 一字堆化石人胡须勇结为好友。90年代初，萧汉强落脚泰国，从此在香港江湖上销声匿迹。身在异地，萧汉强也莫闲住，依然是经营自己的老本行，在此地拥有不少人脉，发展出一张庞大的地下关系网。老话说得好，是金子到哪里都会发光，这俨然就是萧汉强的真实写照。以往在香港叱咤江湖，如今在这儿同样吃得开，此地的人对江湖中人嗤之以鼻，但却得给萧汉强三分薄面。也正因为萧汉强在此地拥有巨大能量，不少跑路到泰国的江湖人都会找上萧汉强帮忙。前面提到的上海仔，早年虽赚得盆满钵满，但为人好赌，在89年到94年间输掉了6亿，可见其嗜赌如命。后来与大佬在澳门合开贵宾厅算账时，上海仔已经亏空了10亿的窟窿，被大佬们群起而攻之。女儿的雪糕店被人泼油漆，自己在喝下午茶时被人袭击，上海仔不得不逃离香港。几经辗转，看似在环球旅游颇为潇洒，实则是狼狈不堪，最终只能到泰国上门寻求大佬萧汉强的帮助。萧汉强念在师徒一场，答应帮上海仔斡旋，他一出手确实不同凡响，任对方大佬再强势，也得答应让上海仔分期偿还巨额债务。就这样，上海仔才得以平安回到故土，可钱已经没有以前那么好赚了。巨额债务之下，上海仔仅还了几次就没再还款。萧汉强虽然帮助上海仔回家，可自己却一生都回不来，一辈子意气风发看似风光，在年老之时却无法落叶归根。2021年9月2日，萧汉强在泰国病逝，享年74岁。几个月后，离开30多年的萧汉强再次出现在香港江湖人眼前，但却是以一场丧礼的形式出现。2021年年底，萧汉强的儿子回到香港，在世界殡仪馆为父亲举办了一场丧礼。作为和盛和社团内颇具传奇色彩的超级元老，和盛和社团内的猛人倾巢而出，其他江湖社团各大势力的代表亦是争先恐后的到场之际。尽管街道很冷，但馆内却热闹非凡，500多个身穿黑色劲装的彪形大汉在场，充满江湖气息，一直低调的傻福也一改以往的作风，带住荃湾县人马倾巢而出打理现场，可见傻福对这位老大的尊敬程度。就这样，众多江湖猛人在阴霾的小雨天中送了萧汉强最后一程。现场唯一让人记得莫到场的就是上海仔，当年上海仔能回到香港，萧汉强莫少出力，也算是恩师加恩人，这次却有始至终莫出现过，着实令人费解。好了，以上是本期的内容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订阅点赞转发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